这对小情侣情谊正浓，正好来了两个小混混，他们慢慢的走过去，两个人也意识到有人来了，这下完蛋了。小强和一个小混混扭打起来，直到第一个小混混完事了，再和小强继续扭打，没办法，只能眼睁睁的看着心上人被糟蹋了。在那个贫瘠混乱的年代里，这种事情时有发生，小强只能鼓起勇气，打算报复一下，可没想到自制的手枪质量太差，没打到别人，反而伤了自己。三个可怜的南朝鲜人，命运却连在了一起。这天小帅和老王来小强家收狗，可到了杀狗的时候，小帅故意放他走了，觉得这样才对得起朋友，可却招来老王的一阵毒打，还把他像狗一样锁了起来，但小帅还是逃了出来，还想换一份工作，于是二话不说一起抬饲料。可结账的时候，老板并没有可怜他，仅仅是因为他是一个大家都不喜欢的混血儿。回到家里，他对着全家福哭了，他和母亲一样都想着父亲能够接他们去美国。这天小美刚回到家，突然就开始呕吐起来，有经验的妈妈一眼就看出了问题，哥哥二话不说拉着小强一顿暴揍，小强也是哑巴吃黄连，有苦说不出，妈妈直接带着小美走进小诊所，毕竟这种事情很丢人，小美也因此被学校开除，很快就和一个美国大兵好上了，还答应帮小美治好眼睛。这时小强跑来阻拦，却被小美无情地推开了，哪个女人不喜欢有钱人呢，还能帮助自己治好眼睛。没过多久，小美的眼睛康复了，作为回报，小美把自己交给了美国大兵，